现在天气越来越热哦，大家都拼命的往冷气房里头跑。不过呢，冷气房进出多了，又冷又热的，您是不是也觉得反而不太舒服呢？周遭感冒咳嗽的人好像也变多了。我们要告诉您哦，如果您是才刚出现咳嗽症状的话，其实蒜头很好用哦，磨碎泡茶可以达到止咳的效果呢。中医说，除非喉咙已经发炎开始疼痛了，否则咳嗽的初期，像是蒜头茶加上冰糖，或者是大蒜汤用蒸的来喝，效果都很不错。蒜头、辣椒大火爆香，放入羊小排，香气扑鼻，闻到肚子都饿了。但你应该没想到，蒜头也可以治咳嗽哦。训练得很好，他们快2岁了。拿十几片蒜瓣剥皮之后，捣成泥状，放到杯子里，用果汁机将冰糖打成粉，把蒜泥跟冰糖一起用开水冲泡，热热喝下去。这样的蒜头茶传出对淋雨着凉或是夏天冷气吹太强导致的咳嗽、畏寒症状有缓解的效果。要是怕生蒜头味道太辛辣，用电锅蒸一下，喝喝大蒜水也是止咳的好选择。你的身体就开始胃寡，那这个时候你就赶快吃一点我们刚刚说的这种大蒜呐、拍一下，然后热开水，那帮助你把这个我们说的寒气批出去，这样子这个是有帮助的。可是如果你的喉咙正在痛，它里面有蒜素，它会让你心热，它的性味就心热，它会助湿化热，你就会更痛更肿。中医同意，蒜头水在症状刚发生时的确有止咳效果，但要是喉咙发炎就不宜再喝。网络还流传蒜头可以驱蟑，家事达人也尝试过，发现只是谣言。蟑螂会吃蒜头，有时候我们放在米缸里面放一些蒜头，那也可以防米虫，它就很刺鼻，米虫就会不喜欢它，就不会靠近米了。蒜头妙用多，夏天冷气吹多，难免有点小咳嗽，想止咳或是驱虫的民众，不妨在家试试看。林启文、陈佩欣、吴培佳台北报道。